大家好，我是刘医生。今天呢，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慢阻肺慢性阻塞性肺气肿怎么用这个中医来调理。那么我们还是结合一个医案，这个呢是我去年2019年11月7号接诊的一个患者，他是一个男性75岁。那么他呢有这个慢性支气管炎的病史呢，有这个10多年了，将近20年的时间了。这10多年里面他这个支气管炎呢就是反复的发作。每到这个秋天呢，或者是天凉的时候就特别厉害。那么近2年呢，他这个感觉就是发作的这个频率增加了，而且症状呢也加重了。那么他在来诊之前呢，在医院曾经做过检查，那么医院呢已经给他诊断为慢性阻塞性肺气肿。那么这是个什么概念呢？就是说他原先由这个慢性的支气管炎，现在进一步发展到了慢阻肺了。就是病情在逐渐加重。那么现在呢，主要出现了这个咳嗽、咳喘，并且呢伴有这个呼吸困难。那么这个患者呢，其实他在这个前年我们说就是2018年的时候呢，已经在我这儿治疗了1个月。那个时候呢，他这个症状呢，经过1个月的治疗，已经明显缓解了。后来呢，他也一直保持得很好就是在2018年这1年，基本上没有再犯病。那么他呢，就是在他来诊前，因为感冒，他这个咳喘呢又加重了，所以呢他又来了用这个中药来治疗。那么我也是用中药给他治了1个半月，他这些症状呢也都明显缓解了。下面呢，我们就把他这个治疗这个思路呢跟大家分享一下。那么他来诊的时候呢，他的主要症状就是咳嗽、咳痰、痰稀而白，另外呢他还有这个喘憋稍微有一点这个呼吸的困难。那么他现在呢，他这个胸廓呢非常这个饱满，我们说的这个典型的筒状胸前后左右一边粗。那么他另外呢还有这个有时候感觉到心慌吃饭呢吃的不是太好，有的时候吃不下去饭。再有呢，他就是这个睡眠也不好每天能睡个4、5个小时左右吧。那么他的大便呢基本上是正常的。那么舌脉呢主要是舌淡苔白厚脉沉弱这样的一个舌脉。那么从它的整体表现呢，主要辨证为这个肺脾气虚痰湿蕴肺。那么它有咳喘，这都是这个肺气虚的一个表现。那么它这个咳痰呢，是这个痰稀而白，这个是一个肺寒的一个征象我们说的再有呢，它这个吃饭饮食不太好，是一个脾气虚的表现。我们说这个在治疗这个咳喘病的时候治疗肺病的时候中医有一个方法叫做培土生金。那么什么叫培土生金呢？在五行上来说，脾属土肺属金，培土生金就是要这个健脾益肺。另外呢，它有这个痰，然后呢，我们要理气来化痰。我们说这个脾为这个生痰之器肺为储痰之器所以这个肺病不光是以肺为主，我们也要从这个脾上去从这个根本上去治疗，减少它这个痰湿的生成。那么在治疗上呢，我们主要采取这个小柴胡汤和麻杏石甘汤来加减。那么为什么要用小柴胡汤呢？小柴胡汤是我们这个少阳症的一个主方，在这里面我们说有一个症状就是叫胸胁苦满。那么他这个咳嗽咳了喘有的时候憋闷这就是一个胸胁苦满的一个症象用这个柴胡来疏肝理气。柴胡呢合上黄芩来这个清这个上焦之热。另外呢，加上半夏生姜，降气和胃。那么我们说要培土生金这里面我们用这个党参用这个甘草用这个大枣，再加上生姜来这个健脾，来这个益胃，达到这个培土生金的这个目的。再有呢，我们用这个麻黄来这个宣肺平喘，用这个杏仁呢来降气化痰。我们说这个肺主宣发肃降，那么麻黄和杏仁呢，一个是宣肺止咳平喘一个是理气降逆化痰。那么石膏呢，主要是这个清这个肺热另外呢，再加上这个桑白皮来配合石膏清肺理气。在这个基础上呢，我又加了一些这个枇杷叶加了一些川贝来加强它这个止咳化痰这个力量。另外呢，我们又加这个茯苓白术健脾益气达到培土生金的作用。那么这个患者呢用药这个2周之后呢，他2诊来的时候就症状呢就已经大减，他的呼吸呢已经顺畅了，不再出现这个憋闷的这种情况，那么咳喘呢也都减轻了。那么在他这个原方的基础上，又用了1个月的中药，那么基本上呢所有症状呢又都缓解了。
那么慢阻肺呢，这也是一个很容易反复发作的一个疾病。由于这个反复发作呢，也会加重它这个病情。所以呢，我们平时要注意避免它这个反复的发作要从这个饮食起居上避免它是个着凉受寒。另外呢，就是要从它这个戒烟戒酒这几个方面，再有呢，就是我们平时要保持情志的舒畅，这几方面来共同来预防它这个发作。这样呢，会减缓或者是防止慢阻肺的再进一步的发展。那么今天这个议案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有什么问题呢，可以在这评论区给我留言。